们现在准备去放这一部分地笼，然后再起昨天放的那一部分，放了这一部分，然后再起的话就有地方放了。走吧。这条竹竿溜走了，还有一条的，之前有2条在这里，有一条尖头5个钟，2条，哦，好多喷漆哦。起了几条了，终于看到螃蟹了。这有一个螃蟹。今天好多尖头仔啊！这个尖头呢，一般都是这么大的，还可以再大一点点。这些就是比较小的，我们要把这些小的放了。我把泥虾分类好先，这些泥虾卖的比较值钱，然后要把它分类好。这暗仔啊，这个暗仔自动跳上来，这暗仔是长不大的哦，就是这么大的喽。这个笼有3个螃蟹哦。这里有2个人。哦，那里有2个。哇，那看来今天的收获会不错哦。应该是。刚才昨天晚上下了雨吧？应该。下了雨，海底有点洋流，然后这些鱼就会飘进来。泥虾也挺多的，一篓笼的。把螃蟹分好类，避免打架，因为有这么多，然后它们很容易会打架的，打架的话就断了这只脚，断了脚的话卖的话要不值钱了。这个螃蟹哦还会长的，然后这些小的话我们是卖给别人那些鱼贩啊，交给别人卖给鱼塘的，然后别人养大了再卖给市场，这样才可以吃。看尖头仔也是一篓笼的了。烂了，补一下。又被螃蟹咬烂了。是。哇，烂的太厉害了。这个螃蟹断了脚，应该哦还长出来了吗？我抓给你们看一下。它长出来了，应该之前已经断了呢。螃蟹的脚是还可以再生的，看，长出来了。放好先。落水那个你要等这个。我把手快下雨了，叫我穿水衣。这雨是一阵一阵的，一会下一会开的，一会下一会开的。这个雨说来就来了，没有一点点防备。快，把这些小鱼给放了哦！越下越大了，这个雨，哇！下大雨了，你看海面上，这样才拍得出来吧？你看海面上下的雨多大？下雨好大，这个水滴是渗水的，我连动都不敢动了。我的后背已经湿了，现在到处都是灰蒙蒙的一片，刚才还有一点点的太阳。好久都没有看到过这种那种条仔了，那种条仔是50多块、60多块1斤的吗？好几10块钱1斤的。哇，2个螃蟹。那不错吧，很好。哦。打麻上。哇，好多盆旗了，今天起风了，起笼特别费劲，应该很大力气的。
么，但是这个浪和外海相比的话都差不多了。看这情况，这个雨是停不了了。目前，我爸现在准备开始起笼了，请完赶紧请完，然后回家了。先等下去。现在没有那么大的风了，那2个人起。哇，这条长沙好大，比我们之前做的还要大一点。哇，这条之前的吧，这条卖好几10块钱吧。你看，好大吧？放到盘子那里，怕它飘出去，直接放到篮子。哦，这条粗货。哇，又有一条长沙，放进来，放进来。那里一条，那里一条，给我放。啊，2条了，都是粗货了。这2条长沙应该是刚进来的，因为刚才有点风浪。在海底下的话，打到它那个浪打的它们发晕了，然后自己撞进来了。我爸是这样子给我解释的，然后我把这个原话转告给你们听。起了10几条龙，终于有一个螃蟹了。我爸梦寐以求的螃蟹终于来了。我爸刚才一直在说，起了这么多条都没有一个螃蟹啊，终于来了一个。今天一直在下雨的，早上出来的时候它11点开始。好晃哦，这个船。下大雨，抽大风，然后这个竹飘在我们，我还是挺苦的，都是挺断了的。然后捡起来，来回家做茶也挺好的。刚回到家，这个收线的阿婆就过来了。在海上大风大浪，回到这里又出太阳，你看天气好好啊！现在。今天的线不多，就10来个吧。我们的草用的不多，市场外面卖的话，最起码几倍厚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因为记得点关注。